Hello，米娜桑，这里是子妮，我们继续上一次的故事。上一次玩到，医生突然出现在我们家里，结果被吓到了，然后肯定是在追我们要回小鸟，不过，被我们男孩机智的给甩掉了。他躲在树后面，医生没有发现他。然后对树开了一条路出来，我们就沿着这条路走好了。哦，到家了，房间里桌子闪闪的，闹钟又响了，一支笔丢过去。7点上课的时间，不过，嗨，不跟我一起去上课吗？那我们走吧。我直接就一条路又去学校了。不过感觉并不是像之前那样两点一线的生活了，因为我们已经有了新伙伴，对不对？有了新伙伴小鸟，到教室里了。啊，医生，你居然告状！怎么 BGM 突然变这么欢乐？抓不到我，抓不到我！来追我呀，来追我呀！哈哈哈！哎呦，太蠢了，这医生跟老师一起啊！我是小鸭子，你不要骗自己啊！哎，怎么从左边出来了？这不会是在男孩的梦里吧？男孩说：“傻了吧，这是在我梦里，你怎么追得到我？”这家是马里奥。哇，又一个男孩。发生什么了？突然好恐怖！你在做什么呀？这是在我的梦里，你在干嘛？他附到我们身上了。突然觉得这里好阴森，赶紧走好了。这是11点。小鸟又在看它的伙伴了。嘿，小鸟去哪了？啊，躲到树里了。要一起去，出发了。伤口还是没有好吗？已经包扎了呀。哦，对呀，医生说小鸟要住院，住在宠物医院里面，应该是每天要换药才行的吧？这样包扎着不换药的话，伤口应该会恶化的。又到早上7点，闹钟响了，看来是时候还是得去宠物医院了。不过小鸟陪伴了我们这么久，真的是舍不得它住院啊。今天没有字条吗？哦，有。外面雨下很大，要记得带伞。啊，乖乖带上伞吧。
地应该是宠物医院吧。BGM 突然有一种莫名的伤感。穿过一条路，好像是快到了。啊，医生，你就这样等在这里吗？你早知道我会来的。并不是特别想把小鸟给你啊，你旁边还放着鸟笼，能不能不给啊？我摁任何键它都往前走。出现了与小鸟的回忆，一起玩耍，一起看电视，是我第一个伙伴。而且也是第一个朋友，唯一的朋友，真的是很舍不得离开你啊！每天早上的问好，还是不能给你啊！小鸟它是我的朋友，是我最好的朋友。守护小鸟的任务就由我一个人来完成。纸飞机，我们乘上纸飞机回家吧，小鸟。医生跟老师追过来了。再见了，我和小鸟会好好的。好，就这样回家吧。雷打得好响啊，不会有伤害吧？能不能躲得过？啊，被打到了，不会吧？能不能躲得了？快点，能不能加速啊？又被打到了，应该快到家了吧？啊！这怎么办？啊！哎呀！快！哦不！我的纸飞机支离破碎了。男孩掉了下来，纸飞机的碎片在空中飞舞。小鸟呢？没有看到小鸟。摔到了地上，满地都是纸飞机的碎片。我男孩看起来好像没有事诶，快点去找小鸟吧，既然没事的话。小鸟你在哪儿？小鸟你在哪儿啊？不是这条路。小鸟你在哪儿啊？哦，这是我的书包，小鸟会不会在里面？不在。那你会在哪？我听到它的声音了。啊，小鸟是你。
事吧。好像被一个是他的同伴救走了。不会吧？托小鸟的福，好像我现在也是有朋友的人了。不过感觉没有小鸟，生活也没有那么有趣啊。那他们现在会向我招手了，但是我的小鸟找不到了呀。它飞走之后就没有回来找我，我应该是被同伴接走之后，不知道它伤好的怎么样了。又是一个人回家啊，这里是第一次遇见小鸟的地方，有一张纸飞机的碎片。回忆起当时的画面，小鸟不见了。这里，小鸟，这是我们玩耍的地方，你还记得吗？有没有想回来看我一眼呢？我可是非常想念你啊！到家了。小鸟会不会在家的阳台上等着我们呀？得赶紧上去看看。这个大叔终于不用我们帮他按电梯了。不过现在只想快点回家，看一下有没有小鸟的踪迹。手里拿着纸飞机的碎片，ただいま。开个灯，又留了一张字条。已经多久没有看到妈妈了？又收集到纸飞机的碎片，感觉要是纸飞机的碎片收集完之后，又可以坐纸飞机出去了。看一下小鸟在不在里面，没有。水盆空了。给它抓马吧，说不定小鸟会回来喝水呢。水盆就放在这里哦，像以前一样。没有小鸟的世界，天空都是黑暗的。纸飞机的碎片收集的越来越多了，感觉还是有希望可以去找到小鸟的。小鸟什么时候才能出现啊？
折起了纸飞机。又回到一个人的生活了。好像听到小鸟的声音了。是小鸟在啄窗户。快去阳台看一下。是小鸟吗？是小鸟。我来了。啊，小鸟，是你啊！好久不见，你还好吗？找到同伴了呀！你终于能飞了，你的伤好了，太好了，太棒了！就说你的伤会养好的。我来给你解绷带。OK 了，这样你就能再次飞翔了。啊，真好。不过，小鸟要是能飞了，伤养好的话，不代表着我们就把我们纸飞机给叼回来了。哇，太可爱了，太乖了。哈哈，乖小鸟。默默，你最棒了。好像是时候说再见了。飞吧，你是自由的鸟。再见了。这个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可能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理解吧。至少结局还是不错的，我们和小鸟又重逢了。在每一个人的童年，可能都干过一些傻事，做过那些不切实际的幻想，还有那份纯真和朋友们度过的时光，都绝对会是非常非常珍贵的回忆。因为我现在才发现，好像一整个游戏除了我瞎掰的一句对话都没有。不过作者好像用 BGM 很好的表达了这个意境，还有男孩的心情啊，真的是很感谢作者给我们带来这么好的故事。那在这动听的 BGM 里，让我们结束这个小系列。那这里是子妮，我们下次见喽。